七柳州螺蛳粉，图片仅供参考。当然啦、因为这是漫画，又不是真的。嗨，我们今天呢来吃李子柒的螺蛳粉，有人有吃过吗？有人有看他的频道吗？非常疗愈的一个频道。好，马上来开。油包、汤包、醋包、酸笋、花生、酸菜、腐竹跟主要的米粉。加醋，好，我觉得螺蛳粉真的是一个吃不腻，我很喜欢的一个料理。那我之前在网络上就有看到有人在试吃李子柒的螺蛳粉，然后跟其他比较，然后就觉得说它的味道比较淡。但是我煮完就照它上面写，就是只加400ml的水去煮汤这些，我觉得很够味耶，而且它是偏比较酸的口感，对女生来说，我觉得我是很喜欢的，我个人很喜欢。然后现在其实是早上，有一次也是我在早上煮螺蛳粉吃，然后大桃去遛狗。然后他一回到家的时候，一开门就哇好臭！他说等一下10点会有人来那个清那个冷气的滤网，就等于说等一下会有就是别人进来我们家，就我们家就太臭了，整个家都是螺蛳粉味。你现在会觉得臭臭的吗？还是会？我觉得我今天在打开的时候就觉得它蛮臭的耶。可是我们最近比较少吃，就是突然闻到，觉得真的还蛮臭的。等一下要看一下抽油烟机，然后把门打开好了，换着房子都是螺蛳粉味。好，小陶德的裤子都是膝盖破洞，然后呢，我就上网买了补丁，几只可爱的小 Mickey， 我把这个放进去。把另外一条黑色的，然后我选了一个黑白的 Mickey。过海了耶！哇，你的前方，哥哥出来玩，你不用紧张，出来玩。嗨，周末愉快！我们今天呢在 San Diego， 然后这个城市叫做Coronado， 有点像 Leonardo 那种感觉。对，那这里的话呢，就是海边嘛，有很多漂亮的房子。我们现在在一间就是复古的饭店里面，然后其实只是来借厕所的，因为现在疫情期间在外面要找厕所很不容易，连素食店的厕所基本上都会是关闭的。等一下我们再到附近去逛逛吧。爸爸说这一个饭店的房子已经133岁了，是1888年开的。哦，我要住饭店来住。你要住饭店？这边又有另外一棵圣诞树，而且这边人更多。你去看圣诞树好不好？不要。我本来怕海边会太凉，所以都穿了很厚的外套。果然是台湾来的妈妈才会这样。对，在这边的外国人可能都穿短袖了。对啊。可是现在是冬天呢、啊。1月1号。1月1号，新年快乐！好的 ，YouTube 上传完应该已经过几天了，但没关系，还是补一下。这个饭店是可以养带狗的，对。但是海边沙滩好像狗不能去，要带去如果要去海滩玩，要去专门的，就是可以带狗的海滩，这附近也是有。好，我们在那边走一走，去看看其他地方 ，OK？ 哎呦，我养了2只狗狗。
你要开车载爸爸走喽。拜拜。哇，沙滩上好多人哦！今天天气确实适合来海边呢，感觉可以玩沙子都不会冷。对，今天真的比较热，还真的还蛮热的，好像可以穿短袖哦。对啊，大家都短袖。怎么可以看成这样？哇，你看那个沙尘暴太漂亮了吧？是那个叔叔盖的耶，而且它一直喷水哦，它一直喷水保持湿润，它们才不会干掉就掉下来。小狗狗你都眯眯眼了，好舒服，对不对？刚刚那个做城堡的，它其实是有收费耶，它会那个客制化，可以写2个人的名字在那个爱心里面，然后写一次是20块，如果你要它维持1个小时都在那边的话，收费是100块美金。所以你看，在海边，只要你会做城堡，然后有心愿意去做，这样子都可以赚钱呢。而且是真的会有人在那边就趁机告白，然后或者是写人家生日快乐之类的。淘淘，你也在盖吗？1、2、1、K， 是你的名字哟。哇，这是小淘德的章鱼，有没有人想要在章鱼上面写名字？你要赚钱吗？你要写名字在上面要赚钱。不是，我要写我的名字，人家都知道这个是我画的。哦，好。这个真的长得蛮像的耶！你看，这是一只章鱼，然后眼睛、嘴巴。好，我们现在走过来石头这一边，哇，有海，然后有湿湿的沙子可以玩了。好，就是你想要的，对不对？你可以丢到海里去。好，手洗干净了。耶！我们的披萨来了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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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耶！我们也可以。还有你最喜欢的 pineapple。哇！这里竟然有这个那个夏威夷耶！在美国很少能够点到夏威夷口味披萨。它是像 mushroom 香肠、腊肠。辣的会辣吗？不会，应该不知道，一点点。哦，然后你它那个都卷起来，好可爱哦。有大有小，就是在上面。有没有像口香糖？可是你又没有吃过口香糖。好，你吃吃看爸爸的，把披萨卷起来，然后这样就可以变成像是墨西哥卷饼吃法。料太多就掉下来。料太多就掉。好吃吗？狗狗一直在看啦，可是狗狗你一定不想吃。哦，我好高哦！我前面怎么有点恐怖？当当当当当，有火车要来了！哦，轻轨在快，这么奇怪，看起来不像火车站呢。所以它的捷运站就等于是在户外这样子，一个公车亭就是它的轻轨了。San Diego downtown，我们有去参观。台风哎！哦，有看到在那里，在那里。台风哎，这很强哎。对呀。碰巧还可以吃小笼包。有没有觉得开在这里开车都是一种享受？这街景太漂亮了，有没有像香港、新加坡？啊，这是航空母舰，哇，好大的海盗船哦！哇，这是我们去过的，很漂亮的downtown那边。啊，这边有一个大草坪，有的人就会拿个垫子，然后坐在那边野餐啊、看书啊、聊天啊。小朋友只要出门就好高兴了。这是一个胡萝卜，它丢的时候会有哨子的声音。耶，接住了！哇，我接住了！我也可以。哇，你打到我了！你这一只臭兔子，我要拿胡萝卜丢你，丢！小心小心！哎呀！你好高兴，你好开心是不是？超开心的，超开心的，没有来过的地方，一直猛占地盘。没有玩那边的，我知道要绕路。你带我爬山吗？来，妈妈带你去 Tree House 那边。喂，这里有一个溜滑梯。嗨，你在2楼。
溜一下好了。嗨，哥你要溜吗？等一下，拜拜。哥哥会不会太怕？哥哥会太怕了。你看我差点掉到地上去，狗狗被吓死。哥哥好不好玩？哥哥好不好玩？拜拜，我要去看前面树屋。嗨，今天是1月2号，然后一如往常在家里玩了半天之后，现在下午2点左右，我们带他到公园玩。那今天呢，爸爸想说到一个我们没去过的公园好了。这边呢是在大公园附近，也就等于是其实是住宅区旁边的一个公园，但是这里人也还蛮多的。重点是这些设备都好新哦，所以在这边玩应该蛮开心的。小朋友好开心。It's so cute 。你刚好看到吗？这个看起来好奇怪哦，这有点难呢。这是要爬过去那里，然后就可以咚，一路到那边有一个大的攀爬架。这个怎么玩？不能碰到是不是？我最后要到这里来，也可以踩。Oh, you fell in the lava. No, but I did it. Yeah, you got it to the other to the last one. Yeah, I 阿璇呢，每一次到一个新的地方，他就会很疯狂的要占地盘，然后就一直很愿意走，然后已经带他绕了一大圈了。你们两个刚刚在比赛跑步是不是？然后我一直赢。你一直赢爸爸，真的吗？你累了吗？要不要抱抱？你想要不要抱抱？要准备回家了，抱抱，休息一下哈。Hey boy, every time you look at me